好了，我们开始上课。那么上一堂课呢，我们结束了第七单元的课文。下面呢，我们来把第七单元课文中所出现的短语和表达法给大家总结一下，请大家把书翻到126页。首先呢，在文章前面这个介绍性的段落里面，第二行有一个短语发生在谁身上，也就是某个人出了什么事儿。Happen to somebody, not happen to somebody. 下面我们来看正文的第一行，说变得僵硬了，失去了知觉，变得麻木了。首先我们用系动词 go, 然后后面呢用形容词 numb 来做它的表语系表结构。在第一行还有一个短语呢，用枪指着 point against。 那么这个 against 是表示什么呢？这个力量相抵，the point against。 下面在第二行表示这个车开出去，从哪儿开出来， pull out, 简单说就是开出来。如果说从哪儿开出来呢，后面再加上一个 of, pull out of。 然后是第十三行 第十二行，抓住了， have hold of。那么我们在后面的短语里面呢，还会看到除了用 have hold of, 还可以用什么 get a hold of, 还有 catch hold of, 都可以抓住。下一行在十三行表示在那个非常短暂的一瞬间， the split second, 就好像把一秒钟又劈开了一半一样， split second。 翻过来第127页的第一行，也就是正文的14行，扣动扳机，那个动词看用什么？ pull the trigger。 那么 pull 就是什么呀？拉动的意思。那么我曾经跟大家说过 trigger 当动词是什么意思，动词呢就是引发了一件事情，那引发需要扣动扳机，会把子弹发出去一样。19行，让某人进来， let somebody in, let somebody in。那么第20行呢，我跟大家说了这三个形容词 cold, closed and unfriendly 可以替换成哪个形容词？indifferent 表示对什么东西冷漠的，缺乏兴趣的。实际上还可以说 unfeeling, 没有什么，无情的，unfeeling。下面看28行，更严厉的惩罚或者是严惩， stiffer sentences。 下一行在29行，恢复重新使用， bring something back, not bring something back, 拿回来嘛，重新使用。那么死刑就是 the deathpenalty, not penalty, 就等于 punishment。 30, 肃清整顿，它后面呢实际上指的是哪两方面呀？肃清的什么 crime, 一个就是 corrupt officials, 什么样的官员？ corrupt, 腐败的官员，clean up。下面我们来看一下33行，把什么东西朝谁指向，常用什么动词？ direct against。 本来这个气儿是应该跟这个歹徒生的，那么现在把气儿呢放在了这帮邻居的身上。下面是35行，对谁有好处？ be good to。37行，出现或者是呢是指大家出来到达一个什么地方， turn out。 后面还有一个表达法，大量的， enforce
三十八行，小题大做，无事生非。Much ado about nothing。三十九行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短语，当谈到什么事情的时候，一般都是这样用的，有 it 做形式主语啊 ，when it comes to 啊 ，when it comes to。四十行就什么事情取得一致意见 ，agree on。四十一行详细的 ，in detail 啊 ，in detail。四十五行把什么扔掉。Throw something away。五十一行表示声音啦之类的渐渐的变弱消失了，变小。Trail off， 那 trail off。翻过来一百二十八页的第二行，回想那一时刻。回想就像我们说回看一样是吧 ？Re， 把这一时刻重新的播放 ，replay the。Moment， 回想那一个时刻。五十八行，不可能。No way， 啊 ，No way。五十九行以什么告终 ？End up， 那 end up， 那么也可以是 end in， 啊，表示在什么样的状态下结束。最后一行，自欺欺人。Fool oneself。好了，下面呢，我们来做练习。请大家把书翻到一百三十三页。第四题，我们看一下词汇。Replace the italicized parts. Number one. Jeremy likes to read in a warm and comfortable car near the fireplace. 那么 Jeremy 呢，喜欢。读书在什么一个温暖而舒适的角落里面，然后坐在壁炉的附近，温暖而舒适的，我们学了一个形容词，经常呢用它来修饰这种啊家里啊或者饭店的那种气氛 cozy 啊，温暖而舒适的 cozy。 Number two, a person with a quick and a clear mind would have spotted the flawsIn his argument， 一个人后面 with 呢是表示他伴随着什么样的头脑呢？迅速而聪明的头脑，也就是一个非常聪明的人 ，an intelligent person 可以了 ，an intelligent person。那么这样的人 would have， 你要判断一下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为什么用 would have？ 说明他是什么？虚拟语气对过去的虚拟，本来是应该能够，然后请大家把 spot 这个词画上，注意它在这个句子中的特殊用法。spot s p o t 本来是指什么？一个点儿。哎，那么动词呢，就像点儿一样，把它认出、识别、发现。这个词用的呢比较生动，实际上它就相当于 recognize somebody from a crowd， 从人群中。定点，那把这个位置定出来嘛，认出来。好，后面那个 flaw 是什么意思啊？ flaw 就是指一个东西上面那种瑕疵、缺点或者是错误。那么 flaw 后面加个 less 就变成了什么？能不能猜出来？形容词表示否定的后缀叫 less。哎，无瑕的就是相当于完美无缺的，就相当于 perfect。这样啊 flaw。 那么这句话就是说，一个聪明的人本来是可以发现他论断中的错误的。三个句子， The students are busy removing all the dirt and rubbish from the playground。 学生们正忙着怎么样 remove， 什么意思呢？再一次挪走吗？就把它清理掉，除去所有的 dirt 是土， rubbish 呢是垃圾，从 playground 操场上，那么清理 clean up。 但是我们前面用的是 busy， 所以得说 busy doing something， 那 busy cleaning up。
Number four, are you happy with the living conditions and research facilities here? Be happy with, 有感到很高兴，还有什么意思啦？很满意的，满意的怎么说？ Be contented, be contented. 那么这里面也可以用什么？ Content, 两个都可以做表语。那么你对这儿的 living conditions, 生活条件和研究设施是否感到满意？ Five, Professor Hope is a learned scholar. 请大家注意这个词的读音，不要读成 learned, 而是 learned, 形容词，学了很多东西的，也就是知识渊博的 learned scholar. But as far as organizational work is concerned, he doesn't know a thing. 是一位博学的什么 scholar?和学校有关的人叫什么？学者 ，school scholar， 啊，学者。但是呢，一旦谈到组织工作，他就什么都不知道了。研究工作行啊，就是管人他就不行了。当谈到什么 ，when it comes to organizational work 就可以了。Six, the workers and the management finally reached an agreement.Concerning the terms for settling the strike. 那么工人们和 management 管理人员叫什么方了？资方，也就劳方和资方终于达成了一致意见。Concerning， 你了解到这个词的意思？关于，相当于 about， 相当于 regarding， 关于什么呢？ The terms for settling the strike. Terms 这里面不是学期的意思，是条件。那么来解决罢工的条件，平息罢工的条件，就什么事情达成一致意见 ？Agreed on 过去式 ，agreed on。Number seven, some students have the false belief that they will make good grades even if they don't study. 那么有些学生有一种错误的 belief。想法，那么后面的 that 呢，就是他的同位从句，他想法的内容就是他们会取得非常好的 grade， 我们知道有年级的意思，还可以指级别等级，那就是成绩，哪怕他们不好好学习也会取得好成绩，这是一种错误的想法，幻觉 illusion， 然后我们说安全只是一种幻觉，哎，那么这么想是不对的，是错误的想法False belief. Number eight. So far, the management has made no answer to the workers' demand for higher wages. So far, 到目前为止，那么 management 怎么说来着？资方还没有做出任何的答复来答复工人们要求。涨工资的这样的要求，那 higher wages 涨工资的要求 ，answer 对什么的答复反应 ，response 那后面加的是 to，response to， 它的动词是什么 ？respond，correspond 是什么意思呢 ？co 一起做出反应就是给谁通信取得联系。Number nine, the big fish was pulling farther and farther away from the shore, but the fisherman would not let go of his hold on the fishing rod. 这条大鱼 pull 呢就是什么呀？拉得越来越远，离哪儿越来越远呢 ？The shore， 岸上。那么一般来说是这样的，如果是条小鱼的话，上了钩我们就把它拉到岸上来了，是吧？而这条鱼特别大，把这个船呢拖得离岸越来越远了。但是这个渔夫却绝对不会怎么样呢 ？Let go of， 首先请大家注意一下这个短语，你可能不太容易知道它的意思。你看 ，let go 就是让谁走，是不是？也就是松开、释放。我们学了那个动词有三个意思：把谁释放、松开，还有指发行电影、出版消息，是什么了 ？Release 啊 ，release。却不肯松开呢，他紧紧抓住这个什么 fishing rod， 你想想你用什么钓鱼啊？ fishing rod 就是钓竿，鱼竿，
那大家知道这个句话是从哪儿来的吗？就是海明威的那个《老人与海》，你最后一直拖了很远啊，一条鱼怎么样啊，都被别的鱼给吃掉了，哎，那么最后他还是带那条鱼的骨头回来了，说明他终于钓到了这条大鱼。第十个句子， There's nothing we can do to stop the process of aging. In fact, we can only delay it. 我希望大家能够把第十个句子记下去，这个句子说的还是不错的。他说 There's nothing we can do, 我们什么也做不了。干什么呀？ Stop the process, 来停止这个过程。什么过程？ Aging. Age, 名词是年龄，动词就是什么呀？变老。谁也不能使我们延缓，怎么样，使我们停止衰老，我们只能做的是 delay, 延缓衰老，是不是？那么没有任何能做的事情，怎么做也不可以，是不可能的。 No, no way。 这里面请大家注意 age 啊，当动词的用法。 11. His suggestions were greeted with violent anger by his opponents. 他的建议怎么样？Greet, G-R-E-E-T 这个词本来是什么？跟谁打招呼问候的意思。哎，如果大家到那个圣诞节的时候，你注意一下啊，我们买的那个圣诞卡上或者新年卡、贺年卡上，经常有 greeting 这样的词，叫做 season's greeting， 季节的问候，就是这一词。用什么问候呢？ Violent anger， 非常非常的生气。那个名词是什么了？非常生气。Rage， 勃然大怒怎么说了？ Fly into a rage， 飞到这愤怒里去了吗？哎， By his opponents， 受到他的对手的强烈的反对。这里面你看一下 ，be greeted with， 本来是指呢用什么东西问候他，哎，这里就是遭到了极其愤怒的反对。最后一个句子 ，The river divides the town in two。这条河把这个镇子分成两部分，东西两岸。那么 divide in， 分开。我们原来学的是劈开 ，split， 一般现在是 in。看一下这部分需要大家掌握的短语。首先是第三个句子，把什么从哪儿清除掉、清理掉。Remove from。 第四个句子，生活条件 Living conditions。 那么工作条件呢，就是 Working conditions。 第七个句子，取得好成绩 Make good grades。 第八个句子，到目前为止 So far。 第八个句子还有一个短语，对什么的要求Demand for。 那么表示要求我们还有两个词，除了 demand 之外，还有一个就是 requirement 和 request。 requirement request， 那么这个也是表示要求。最后一个 request 呢，可以表示比较礼貌的要求，我们称之为请求。第十一个句子，用什么来问候 ？Be greeted with。第十二个句子，把什么东西分成几部分 ？Divide in。除了用 in 之外，还可以用什么介词 ？Into 也可以啊 ，divide into。下面我们来用所给的这些单词和短语来听空。首先看一下它们的意思。Is numb， 表示什么意思啦？失去知觉的、麻木的、感觉不到的，尤其是大脑不能思考的也可以。specific 也是什么？特定的、明确的、具体的，last 当动词用呢？持续、延续，够一个人用多久？它呢后面可以加这样的一种结构，就是 last somebody， 然后加多长时间。下一个短语我们总结过了，叫做。Much ado about nothing， 小题大做，无事生非。Agree on， 就什么事情达成一致意见。我们刚才替换的时候用到它了。Annoy，
根据它的发音来记怎么样了，让你感到闹心的、烦恼的 annoy 啊，有点相当于 trouble， 是某人感到麻烦、困难的。Security 名词，安全就等于什么 ？Safety。为了安全起见怎么说了？安全起见 ，for the sake of security。下一个等于 clean up， 肃清、整理、整顿，那 clean up。第三行 come to。Come to 呢可以表示什么意思啊？达到，那总数，总计达多少？下一个 end up， 以什么告终、结束 ？Bring back， 把一个东西拿回来，也就是什么呀？恢复、重新使用。Pull out 指的是这个车，开出去，那 pull out。Prepare for， 为什么？做好准备。Catch hold of， 抓住。还有什么 ？Take hold of， get a hold of 等等。好，看第一个句子。They needn't have made so much fuss over a trifle like this. It was really， 本来也都告诉你的大惊小怪，是不是？所以你就把那个短语填上去就可以了。Much ado about nothing。那么原来说根本不必要为什么样的事情大惊小怪呢 ？Trifle 小事儿，像这种小事没有必要，真的是小题大做。第二个句子 ，Jane was because her little brother kept pulling her hair。那么 Jane 感到怎么样了？因为她的弟弟总是不停的在拽她的头发 ，pull one's hair。那么如果有人拽你头发，会感到很。生气、恼火 ，be annoyed， ed 结尾的，我们把它当做形容词来使用。那 be annoyed。第三个 ，the film which nearly 3 hours seemed much longer than the story called for。这个电影后面是个 which 引导的非限定性定语从句，将近3个小时。那我们说电影演了3个小时，演了怎么说？你不要想，而是持续了。那个动词 last， 过去式 lasted， 然后说这个电影演了3个小时，好像要比什么长呢？这个故事 call for 是要求、提倡的意思，也就是说这个故事根本就没有必要把电影拍出那么长出来。Number four， if you go on doing that kind of thing， you will imprison。如果你继续做那种事儿的话，你最后怎么样 ？prison。就得坐牢了，坐牢就是你的结局下场，以什么而告终 ？End up. Number five, we reached the platform just as the train of the station. 你得先知道 platform 是什么，平的吗？哎，我们到了站台，刚刚是赶到什么时候呢？火车开出了车站。S 呢，我跟你讲啊 ，S 这个词呢，它一般都是表示两个动作同时发生的。这边我一到，那边火车正在开往车站的外头，所以我们用进行时比较好。Was pulling out， 正要往车站外面开，也就刚出站。第六个 ，I'm a devoted soccer fan， but when it American football， I have absolutely no taste for it。这里面提到了两种足球，第一个 soccer 英式足球，就是我们所说那种圆的，他又提到了 American football 美式足球，就是那种橄榄球的。那么 fan 大家都知道是什么呢 ？fans 们迷是不是？那么关键这个词，请大家把 devoted 画上。Devoted 是表示什么呢？把什么东西奉献到什么里去，又投入了忠诚的、忠实的意思。那么这里面应该翻译成什么？我是一个铁杆球迷，对于英式足球来说。但是说到美式足球，我就怎么样 ？No taste。Taste 本来是指的是味道，是吧？那么做动词就是品尝，名词还可以指什么？一个人的品味，对于什么的喜好。对于美式足球，我可就一点都不喜欢了，又加了个副词 ，absolutely。绝对的，也就是完全一点儿都不喜欢，没有兴趣。好，当谈到什么的时候
when it comes to. 那么到现在为止，你就会发现这个短语出现在的句子里面都是前后截然不同的两种情况。像我们刚刚见到那个句子是说他怎么样啊，是一个什么什么什么样的一个科学家啊之类的，但是呢一说到组织工作的时候他就什么都不懂了。第七个句子， A visit to the places where he had lived and worked during his youth, many found memories. 到了什么地方去参观呢？后面是 place 加了一个 where， 请大家看一下什么从句。有的时候呢我们看到后面如果是 when 了或者是 where 了，特别容易把它理解为成一个状语从句，但实际上它是个定语从句，它固定的搭配什么 time， 后面的定语从句就一定是 when 引导的， place 呢后面的定语从句就一定是 where 引导的。什么地方？他曾经生活工作过的，在他的什么时候 youth 年轻的时候。那么主语是 visit， 宾语是 many found memories， found 呢指的是美好的什么回忆，也就是说到这个地方去了之后呢换回了我这个美好的回忆，换回了把什么东西拿回来，应该是 bring back。 那么时态呢是过去式 brought back， 因为从句中用的是过去完成时。Number eight, the freezing temperature made my hands just a few moments after I stepped outside. 请大家把 freezing 画上。Freeze 的动词什么意思啊？是凝固的意思啊。警察如果要喊 freeze 的话呢，就是不许动，那 freeze。那么这里面呢，不是说这个温度真的把你都冻僵了，是指寒冷的天气、寒冷的温度就可以了。那么使我的手怎么样啊？冻呢？麻木了，没有知觉了。那他呢是做一个宾语补足语，多长时间呢？ A few moments after I stepped outside， 我一迈出门没几分钟。第九个句子， The mayor promised to take effective measures to the city. Mayor 市长做出承诺说要采取有效措施，这个短语非常重要，请大家把它画下去。采取有效措施 ，take effective measures， 干什么呀？把这个城市，因为市长说我们要大力整顿，哎，整顿就是什么呀？肃清那些不好的情况，犯罪呀，贪官呀 ，clean up， clean up。Number ten。As the patient's condition was critical, the doctor told his family to the worst. 那么由于这个病人的情况非常的 critical， 就不能说关键的重要的了，而是什么很危急，所以呢医生告诉家属要为最坏的情况做好准备啊。这个短语很简单， prepare for， 要做好最坏的打算，就是 prepare for the worst。有个句子说的非常好，怎么说来着？ Try your best, prepare for the worst。自己要尽最大努力，要 best， 那么做最坏的打算。Number 11. When the boat turned over, he a piece of wood, which eventually saved him from drowning. 当这个船 turn over 怎么样？翻了的时候，他呢一块木头，我们就是说要抓住一块木头那个短语。catch 的过去式是 caught hold of， 抓住了一块木头，而这块木头呢终于救了他的命，让他不至于淹死， save somebody from， 救了他，使他不至于怎么样 drowning。 drown 这个词你怎么记呀？ drown， 如果把 r 去掉就是 down， 是不是淹死就是在水的下面吗？加了一个 r 就可以了。 number 12，Once the price of the land, we can go ahead with the construction project. Once 表示一旦，哎，这个土地的价格怎么着了，我们就可以 go ahead. Go ahead 本来是指什么？口语中如果说 go ahead 就是表示鼓励的，
来，尽管去做吧。而这里面就是前进，继续我们的建筑项目。那么你在这块想盖一个楼，你得先把这块地皮买下来，是不是？怎么样买下来呀？就是买方和卖方就土地的价格达成一致意见，这个呢应该是被动的 is agreed on， 就这个价格达成一致意见，我们就可以继续我们的建筑项目了。Number 13, possession of a gun often gives the owner a forced sense of and may do more harm than good. 拥有一支手枪，那么手枪的 handgun 啊，一支枪通常会给这个枪主持枪的人一种错误的感觉。那么大家知道为什么要拿枪啊？枪让你感到安全，那么一种安全感 a sense of security， 但实际上可能呢对你造成的伤害要比好处要多，就是弊大于利吧。那么说这个弊大于利呢，有一个比较好的动词 为 是什么意思啊？重是不是？那么你看 out 是超出，它就表示呢 A 这个东西比 B 呢重量大，也比它沉，那么再引申出来的意思呢就可以说比它更重要。所以像我们就说利大于弊呢，你就可以说 harm outweighs good 就可以了，这叫利大于弊啊。反之用我们平时常常用的就叫做 disadvantage， 然后呢 outweigh advantages，坏处要比好处多。 disadvantages outweigh 表示重量重要性上超出了 outweigh， 这是一个比较好的词。我们看最后一个句子， Well the introduction and the conclusion of an essay should discuss the topic in general termsThe main body of the composition must be more. 那么这是两种对比的情况，说尽管说呀，这个 introduction 是什么部分？介绍性部分。 conclusion 呢是结论性部分。那么 尽管说这个论说文的开头和结尾呢应该讨论这个话题，怎么讨论？ In general terms， in terms 表示用什么来衡量，用什么来表示，也就是概括性的啊，介绍性的、结论性的叫概括性的，而 main body 是它中间的主干部分，这个文章的最重要的主体部分，这应该是怎么样的？前面和后面应该是概括性的，那么中间却应该是具体的，那个形容词 specific 啊，具体的。我们看一下这部分需要大家讲的短语。首先第一个句子里面大惊小怪，我们还有一种表达方式 make so much fuss over something， fuss 呢实际上就是指忙乱的意思，本来一件小事啊， over a trifle make fuss。 第三个句子要求提倡 call for， 比电影要求的还要长嘛，就没有必要了。第六个句子对什么东西没兴趣，你看看 have no taste for it， 一般我们都会说 have no interest in something， 啊，就是 have no taste for it。 第九个句子已经让大家画了，采取有效的措施 take effective measures。 第十一个句子说船翻了 turn over。那么第十个句子中还有说挽救了谁，使他不至于怎么样 save somebody from doing something。 第十二个句子中有一个短语啊，本来是用于口语中表示鼓励的，那么这里面是表示继续前进 go ahead， go ahead。 第十三个句子里面请大家掌握一个套路，就是说什么什么感 sense of。好，那么大家想想幽默感怎么说啊？ sense of humor， 哎，要这样说啊。责任感呢？
responsibility. 成就感呢？ Sense of achievement. 所以说呢，经常是什么什么感，都用的是 sense of。我们今天学的是安全感 ，sense of security。第十四个句子，概括性的谈论 ，in 什么 ？General terms。所以有一个动词 general 后面这个 ize， 这个 ize 什么后缀了？使什么什么化的，那么就是概括性介绍 ，generalize， 概括、归纳这样一个动词。下面我们来看第六题。Express the meaning of each of the following sentences using the words given in brackets. 我们用括号中的词来重写，来解释下面的句子。第一个 ，Work provides happiness and contentment for us. 工作为我们提供了什么？快乐和满足感。如果没有工作的人呢，会觉得很空虚啊。那么他给了两个词，一个是 make， 一个是 contented。使满足的，那么主语还是工作，工作使我们感到快乐而满足。原文中用的是名词 contentment， 我们现在用的是形容词 contented， 所以就是 work makes us happy and contented， 主谓宾，宾补。 Number 2, if you continue to drive your car like mad, you will one day be sent to hospital. 如果你继续开车，怎么开车啊？实际上表达的很明显了，像疯的一样，也就是什么呀？那种飞快的开车，开飞车的话 ，one day 早晚有一天你会被送到医院去的，也就是说你的下场就得是进医院了。End up 以什么告终，以什么结束？那么前面不用动，后面就 you will end up in。Hospital, end up in hospital. 那么如果说你要是继续偷东西的话，早晚有一天你坐牢，就是 you will end up in prison， 是这样的 ，end up in。第三个 ，the witness memory of the robbery was so uncertain that his statement was of little value to the police.证人的记忆，记忆的是什么 ？Robbery， rob 是抢 ，robber 是抢劫犯 ，robbery 是指抢劫这件事情。那么对于这个抢劫案的记忆呢，这个证人是如此的不确定，以至于他的这个 statement 陈述吧，他的陈述就是什么呀？他的证词几乎对警方没有任何的价值，好像是那么样的，好像是那样，就没有价值了。Recall。这个词什么意思？你想把一个东西再次在脑子里叫出来，回忆啊。Vague 形容词，模糊的，不清楚的。那你就可以说他的回忆是模糊的。The witness recall 来替代的是哪个词啊 ？Memory， 它可以做动词，也可以做名词。Of the robbery was so vague， 替换的是原来的 uncertain， 其他都没有动啊。就是找两个同义词替换一下。第四个 ，With such bad weather conditions, there's no hope that the search for the missing boat will be a success。那么你看天气情况这么差，所以就没有希望了。什么希望？寻找失踪的船只将会是成功的，不太可能。哎，也就是寻找呢失踪的船这件事不太可能成功。Proof 证明 ，hopeless 没有希望的。那么前面呢还是不用动，后面是 the search for missing boat will prove hopeless， will prove hopeless 将被证明。那么 hopeless 呢替换的是 there's no hope， proof 呢替换的是什么 ？will be 这个地方。第五个句子 ，He was under the false impression that he was well liked by his fellow workers. Under the false impression， 有一种错误的印象。那么 impression 呢，后面是他的同位从句，他的印象就是他非常被谁喜欢呢 ？Fellow workers，
和他一起工作的人就是什么同事啊 ，fellow 就是伙伴嘛。也就是说，他还一直错误地以为同事们很喜欢他呢。Have illusion 有这样的一种误解或者是幻觉。Have the illusion that 同样的后面的从句是做 illusion 的同位语从句。如果这个句子不给准 have 也是可以的，就直接把 illusion 替换成那个 false impression 就可以了，就是 he was under the illusion that 最后一个句子 the conflict between the two countries was not settled until the end of June 两个国家之间的什么 conflict 矛盾冲突，那么 not until 直到六月末才被解决，也就是说一直持续到这个时候，给了你个 last， 那就是 the conflict between the two countries lasted until the end of June， 没有被解决就一直延续下去。这部分呢有三个短语，请大家注意。首先是第三个句子中几乎没有任何价值，怎么说？第三个句子 be of little value 啊 ，be of little value。第五个句子有一种错误的印象，第五个 be under the false impression、第五个句子还有一个同事，看看 fellow workers， 那么既然说到的同事有一个词可以表示同事的，叫做 colleague、为什么呀？这个怎么是什么意思啦？这个是团，是联盟吗？co 大家在一起的啊 colleague、下面我们来看构词法这一部分。 Action 7 Both ity and ty are suffixes added to adjectives to form nouns with the meaning the quality or condition of being， 所以构成名词的后缀啊，加在形容词的后面，ity 和 ty 表示呢一种品质，一种状态。For example, security, the condition of being secure, 安全的状态，那就是名词 security. Safety, the condition of being safe, 啊，这两个词的意思很相近。Now give the noun forms of the adjectives given below, and then complete the following sentences with some of them.首先请大家给出下列各形容词的名词，然后用其中的名词来完成句子。好，我们看第一个 minor， minor 是做形容词，意思是小的，不那么重要的。名词 minority 啊，它可以表示什么呀？少数民族，还可以表示以少数的人，不是多数的，是少数人或者少数民族 minority。 是不是有电影叫少数人的报告啊，用的可能就是这个词 minority。 下面 major 正好是跟它相反的， major 是主要的，重要的，嘿，那么它的名词是 majority。 majority 通常翻译成什么？大多数的人 majority。下次 real 真的，它的名词是什么？ reality 现实啊。那么把什么东西说实现了怎么说了？ turn something into reality、这是 real。 local 形容词，当地的名词 locality 这个词比较深啊，它可以表示位置或者是地点。 cruel 形容词，残忍的。 cruelty 后面呢直接加 ty， 残忍残酷。 curious 形容词，好奇的，它的名词非常重要， curiosity 就是人类的最大一个特点，好奇心 curiosity。而且呢，有的文章啊曾经说，后来真的成名成家的那些人呢，小的时候都是非常有好奇心的，curiosity。
在 superior， 我们的 superior 的意思是在质量上啦，在地位上啦，级别上啦，比谁强，就是比谁高的。这个词呢，它不会有比较级和最高级啊，它后面加什么？加的是 to， superior to， 比谁强，在哪方面呢？加 in， 名词就是 superiority。我们刚刚说什么什么感，对不对？那么如果在这个词的前面加个 sense of superiority 是什么感？优越感，总觉得自己比人强，比别人高一等。那么它的反义词在这里没有列出来，我们再回忆一下 superior 的反义词是什么。inferior， 那就是总觉得不如人家，是吧？它的名词是一样 inferiority。 那么 sense of inferiority 什么感了？前面的叫做优越感，这就叫自卑感，哎，不如别人。下一次 certain， certain 的名词是 certainty， 肯定的，确定的，它的名词。我们觉得它的反义词前面直接加什么？ uncertainty， uncertainty 就等于哪一个词？如果让你替换的话，不肯定，也就是表示什么？就是 doubt。 实在你想不出来，只能用什么了？用 question 名词表示质疑怀疑也可以。下一个 complex， 复杂的 complex， complexity， complexity 复杂性。下一个是 pure， 纯净的，纯洁的， purity， purity。 还有像我们学那个爱因斯坦吧，那个他那个生活非常简朴，怎么说了？名词简朴， simple 的名词是 simplicity， 是不是也是 ty 结尾的？下一次 equal， 同等的，平等的，等于的， equality 名词平等。方程式怎么说来着？方程式也和平等的这个词长得很像， equation 前面都是 equal 这个词变化过来的。下一次 regular，规则的，规律的， regularity， 规律性啊， regularity。 实际上它还有一个名词，regulation， 通常用复数表示什么？规章制度，规定。哎，下面我们来看第八个句子。Johnny opened his sister's mail， 打开了他姐姐的什么 mail， 邮件。出于什么什么 out of 吗？出于什么？好奇呀、啊、本来人家的邮件你怎么可以打开呢？ curiosity， out of curiosity， 这个短语你就记下去吧，出于好奇。第二个句子， the seasons come and go with， 季节来，季节的去，都是有什么性的？规律性的， regularity， 也就是季节是有规律的，更替的。第三个， it's easy to see the of these goods to the other ones， to the others。 你看到后面有个 to， 你会想一想我们刚才说的哪一个词后面加 to 了？很容易看到这些商品的什么和那些，有这些，有那些， these 和 others 两个东西之间要进行比较，那么说这些要比那些好强， superiority， 后面加的是 to， 名词和形容词后面加都是比谁强。 Number four， I can say with that our performance will be a success， 我可以说，怎么说呢？
我们的表演会是成功的，非常肯定的说 ，with certainty， 非常肯定的，有把握的。第五个 ，the of slave traders filled us with indignation。slave trader， slave 是什么？奴隶。Trade 呢是贸易，对吧 ？Trader 就是贩卖奴隶的人，他们的什么样的行为使我们充满了 indignation？ 我们在讲我的第一份工作的时候学了一个词，表示侮辱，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了？说当时我很年轻啊，那么在一个女人的手底下工作构成了我最大的侮辱，叫 indignity， 那么是 indignation， 意思是愤怒、愤慨。你知道那些交易奴隶的人都是什么样的手段？非常的，就给他们弄在大船里头，然后也没什么吃的，然后这帮人呢身上都溃烂了，就拿那个铁的烙铁给他们烫一下，所以他们是非常残忍的，因此 cruelty， 他们这种残忍的行径使我们心中非常的愤怒。可能大家以前都看过跟那个电视剧是吧，或者那电影。第六个 ，the doctors believe that smoking is harmful to health。医生们相信吸烟是对身体有害的，但是呢，可能也不见得是每个医生都这么认为的。医生自己还吸烟呢，所以只能是说大部分的、大多数的 ，majority。第七个 ，exhaust fumes are a threat to the of the air we breathe。exhaust 这个词。你先把它画下去，它做动词呢是把什么东西用光耗尽的意思，如果加了 ed 的话就形容一个人怎么样，都被用尽了，精疲力竭的 exhausted。 那么对于汽车上那个什么东西被用尽了然后再排出来的，就叫尾气， fume 就是那种烟， exhaust fume 就放在一起叫尾气。那么我们知道尾气现在已经构成一种 threat， 一种威胁，威胁了我们火所呼吸的空气的什么度啊，纯净度 purity。 第八个 the of the road map puzzled the truck driver。 那么 road map 就是什么呀，地图吧，哎，那个公路那个地图 puzzled 让这个卡车司机糊涂了，说明这个图不容易懂，非常的复杂，complexity， 好了，我们休息吧。